给它洗一下三阳催化。先泡个十分钟。这个管是接到这个氧传感器拆掉，接到氧传感器上的，然后先让它泡这个三阳催化，泡个十分钟，然后再打着车清洗它。现在这个三阳催化的我已经泡了有，刚泡上有三五分钟了，这个让它泡个一刻钟，十五分钟。然后我现在先把燃烧室的积碳给它洗了，火塞先不装的，先把四个燃烧室的积碳给它洗了，看一下燃烧室的脏不脏。因为我拿手电，刚才想拿视频不是让你们看这个燃烧室内吗？放大放大看不清，因为里头太黑了。我拿手电看的话，里头都有积碳的颗粒，咱们一起洗一下，看它能不能把这个燃烧室的积碳给洗出来，看脏不脏。就这个燃烧室除碳剂给它发泡打里边，然后看一下洗出来能不能把表面给洗干净。不能浪费，先给它往里边发泡，看到吧，它会一直往燃烧室内发泡，然后泡一下它这个积碳，最后再给它抽出去。嚯，脏不脏？现在已经泡了，缸内的已经泡了15分钟了，给它抽出来回收以后，把它脏的看看脏不脏，吸出来以后放出来看看脏不脏。看一下里边吸出来的脏东西啊，看到管子里边了没？看到管子里边脏东西了没？都是给它泡下来的积碳。啊？洗活塞。燃烧室的积碳，看，老师，看你眼睛去。啊？不是，看你眼睛去。啥？现在把火花塞装回去，然后着车。因为这个三阳催化，这个我泡了已经有半个小时了，着车把三阳催化的看看三阳催化脏不脏。现在咱们看看抽出来的这个缸内的这个水，就是说清洗液，看看抽出来的脏不脏。嚯，看了吧，这都是积碳化成的。现在这个，因为我给你们拍的话拍不清，现在燃烧室内积碳的顶部就能看到，就是说透白的铝，所以说这个缸内清洗啊还是相当有用的。先把火花塞装回去，然后再着车把三阳催化洗了。因为这个缸内清洗完了之后，必须机油必须更换的，洗完咱们把机油一更换。现在给它装好了，打着车看看一下三阳催化的脏不脏。给油门，把这个三阳催化的机子给它拆开。从底下流出来了，
哇，这个味儿可是真他妈呛。现在排出的味儿呛得很啊，把我熏得不行。现在它这是泡了半个小时，哇，出来那黑水。全是黑水，黑不黑看前面留下来的就知道了，看了没？现在的比刚才干净了不少。现在清洗液已经冲完了，我加的是水，那水让它多冲一冲那个三元催化上面残留的清洗液跟一些脏东西。现在的就是看的话，就比一开始的时候清洗剂的时候那时候干净多了。现在流出来的水都是干净的，一开始的话都是乌黑乌黑的。